来关注到台湾民众呢，到柬埔寨工作，但是却频频传出了遭到诈骗、凌虐，甚至被摘取器官。台湾的刑事局中部打击犯罪中心16号公布，监警15号破获了一个人蛇集团，拘捕了4个人，并且成功的拦阻了5名受害者出境。被捕的这名张姓女子是这个人蛇集团在台湾的负责人，她从5月开始加入人口贩运，已经诱骗近50人离台。他们利用脸书社团刊登高薪招募前往柬埔寨合法工作等不实讯息，利诱受害者。受害者在台湾的时候就已经先被载到定点的旅馆住宿监控，等护照签证办妥就送往机场。检察官讯后认为，人蛇集团的3人当中，2人有灭证串供之余，申请羁押禁见。那另外1人则是逾支交保20000元台币限制住居。另外，屏东警方近期已经接到了40多件疑似遭诱骗出境的报案，有家属出席记者会，要求当局阻止柬埔寨人蛇诈骗，并且营救受害者。